朋友们，你们有多久没去过海边了？在一个阳光明媚的午后，跟2-3个朋友一起去海边走一走。欢迎来到我的周末休闲生活。我们现在来到了邦代，又来了邦代，来这边想晒晒太阳，但是今天好像太阳走了，太阳已经跟我们告别了。Fish and chips 就是可以啊，可以来到海边吃。想吃牡蛎哦，不错。我们来这家来打包点 fish and chips， 拿到海边去吃。哇哦，挑花眼了，什么都想吃。来点，来点。涂点免洗洗手液，先给手消消毒。哇，这是一份哈，咱们买了几份？1份。好香啊！他们俩都在拍 ins， 我就已经开始偷吃了。想不想念北京啊？不想念。此时不想，一会儿想。此时就是看着这个北京没有的东西。我们3个北京女孩想吃羊蝎子啦！开始了第4轮的自拍大赛。最终这2位是既是比赛选手又是摄影师。有了，互相打分。所以我们在邦代 beach 这边又巧遇了。Hello. So what did you do today? We took photo. Oh, cool. 我们现在又到了第2个摄影比赛的地点。现在 selfie time。疯了我！只有他们俩在拍，直接忽视我们俩坐在旁边了。这个小比例。我们现在要往回走啦，好美的夕阳啊！对呀，怎么这么美呀？太漂亮了 ，Unbelievable！ 天哪，刚刚到家，今天整个下午的行程真的是太 happy 了，还遇见了 Arthur。现在要去吃悉尼最好吃的火锅啦！哇，这个就是今天的主角了，超级大个的蓝鳍金枪鱼。It's called southern bluefin tuna. They have to swim faster because when they swim, oxygen gets from the mouth and then survive. Can you see white part and red part, right? Also, you don't see crab, right? Which is good. If you see crab, as soon as I cut, means this fish is not good. 感觉味道怎么样？味道怎么样？口感特别好，是吗？好，谢谢。这个是什么酒啊？这是一个 sparkling， 它是有 fish 的口味的 sparkling， 它叫 Flaming， 是来自意大利的。可以先帮你把锅顶上一下，一会儿来帮你烤熟，帮你开。好。What about what I want? And what I wanted was to crash with my 自己拿一片刚才这个像师傅片的鱼，尝一口这个味道。What do you do when it tastes like chicken? So, they're also fried cool. 它的口感就是特别的清甜。 I guess I never loved you like I love me. I guess I never loved you and that's okay with me. 干杯！哇，好巧啊！居然在这里碰到。哦，你怎么在这里？哦，真的。我们去哪里拍照？这边拍张照。要拍到字吗？对，你要不要？2个高个带我一个小矮人，会不会？说什么？我站中间，C 位，不是你站中间啊！我蹲矮一点，矮高矮，这样他们会配合一点。天哪，今天真的是太嗨了！从刚开始的一个火锅的海鲜盛宴，到最后
居然变成了一个夜店趴。各位早安，今天是周日的上午，我现在要去擦一点面包，吃点早餐，然后等一下去打羽毛球。You leaned in closer, I should have kissed you. Your hair was longer, I pulled away from it. Moved to the city, over the Tappan Zee Bridge. You like the colors, I can't see anything. 穿那个更多配。啊，今天好堵车啊！那块大半身的 ，Hello， 在奥运代表澳大利亚打羽毛球的梦阳，对呀，天下第一猫的奥运比赛啊！对，你也是人的比赛，不是是猫咪羽毛球比赛。我们到了。刚打完一轮，然后我们是大比分胜出，非常开心。我还蛮喜欢打羽毛球的，因为可以特别尽情的抽球，特别的爽。我看你好像进步挺大的。还可以。今天很多球都接着了，而且跑动也比之前要快、迅猛。哎呦，是啊。为什么我今天没用心打？你都是看球对呀，你要看人家怎么做，你没有反省，你完全是那个。行了，不拍了。晚上好，大家！现在呢是去找2位摄影师，今天要客串一下做模特。今天呢我们是在 Darling Square 这边拍，然后下完了雨，有点微微冷，不过这边夜景真的是非常的美。现在就准备要开始拍第一组的照片了。拍完了第一组，然后感觉摄影师教了我很多那些 pose 啊，包括脸的位置，还有刚才打的那个蓝灯和红灯，应该脸的角度放多少，在左边，在右边啊，然后感觉学到了很多东西。Hello, Emily. Hi. Hi, how are you? How are you? I'm good, how are you? And so you put your shiny dress. You will post this photo on Instagram. Okay. 刚刚呢拍完了第一个地方，然后现在我们正在往 Darling Harbour 的方向走，准备要去拍第二个地方。有一点冷。Are you cold? Me? No, I'm fine. And you? Because we got some small 暖暖包 to keep warm. I think the photo will be beautiful. Emily, Hi. how's your photo shoot is going? Everything's good. Perfect. OK， 好，拜拜，谢谢，拜拜，拜。Thank you, thank you。哇，所以说刚刚完成拍摄，从7点多到现在10点多了，天哪，比我想象的其实要辛劳很多。别看那些拍出来的照片都非常漂亮，但其实背后摄影师还有 model 付出了很多的心血，很多角度真的是你要摆出来，真的是非常人能够摆的那个角度，非常的辛苦。所以那么以上呢就是我这个周末的生活啦，那我们下次再见啦，拜拜。